萧仙子，这合欢散的滋味不好受吧？连提剑的力气都没了吧？还是乖乖束手就擒，我们兄弟俩保证让你欲仙欲死。小美人儿，还是不要反抗了。你们这两个不入流的家伙，若非我执行宗门任务时受了重伤，就凭你们也敢暗算我，我就算自爆心脉，也绝不会让你们得逞。那兽猴应该不会再回来了吧？不行，稳妥起见，还是再等等。我救了他，他应该能带我离开这片该死的森林吧？一定是筑基修士出手了，该死！但愿能借助这张土遁符逃出升天吧。似乎是某种催情毒素，这下难办了。罢了，全当救人一命。说，你到底是什么人？为何趁我之危？姑娘若真想杀我，直接动手便是。你这样累不累？在下好像叫赵简。至于其他的事情，脑中昏昏沉沉，实在记不清了。我只记得昨晚姑娘身中气毒，神志全无。若非我出手相救，姑娘恐怕早已命丧那2名歹人之手。失忆了。虽说他玷污了我，但始终是救了我。唉。果然女人都一个样，修仙的也不例外，小命算是保住了。皮肤黝黑，相貌平平，还是个凡人，我竟然被这小子拿了清白之身。哼！这娘们想干嘛？我乃清音宗内门弟子萧芊芊，念你救我一命，昨晚之事就此作罢。你若敢向第三人吐露半个字，我必将你抽魂炼魄。赵某知道情重。无论如何，这小子与自己有了肌肤之亲，若他有几分修仙资质，带回宗门倒也不是不行。就当是给他一个补偿，也算全了这段荒唐的因果。把手放上来。五行伪灵根。五行伪灵根感应灵气的速度慢如龟爬，且瓶颈极多，即便有灵丹妙药堆砌，这辈子也不可能筑基。寿元不过100年，与凡人无异。我清音宗是不可能收你这种资质入门的。小说里五行灵根不是很牛般的天赋吗？赵简，你救我性命是因，昨夜之事是果，我萧芊芊不欠人情。现下给你2个选择：第一，我带你离开这片山脉，我送你到附近俗世的城镇中，我会给你一笔足够3辈子挥霍的钱财，让你做一个富家翁，娶妻生子，平安快活一生。第二，我给你一门修炼功法，再留点东西给你，从此之后，你我因果两清。但你要明白，以你的资质，修仙这条路你根本走不远。我选第2种。还好，
他没有选择做个只懂享乐的富家翁。安稳的富家翁，在这些修仙者眼里不过是随手可以碾死的蝼蚁。既然莫名其妙来到了这个世界，若不将命运掌握在自己手里，那我也算是白活了。修仙，我赵简修定了，耶稣来了也阻止不了。我说的。既然你执意如此，我也无话可说。希望日后你不要后悔今日的决定。既然你身具五行伪灵根，金木水火土5种属性的功法皆可修炼，你想要哪一种？既然有5种属性，那有没有五行同修的功法？五行同修，你倒是心大。且不说你这资质修炼单属性都费劲，而且如今修仙界已知的功法全都是单属性的。上古时期或许有多属性功法，但早就断绝了传承。也许只有在传说中的灵界，才会有这等逆天的功法存在。你还是少做这等白日梦吧。那就火属性吧。好。火灵功，这是火灵功，虽然是基础功法，但也是修炼的第一步。这储物袋里我留了一些对低阶修士有用的东西，算作对你的补偿。不过储物袋需要法力才能打开，这2个小瓶子里装的是辅助修炼的丹药，足够你修炼到炼气1层了。等你修炼有成，体内生出法力，自然能够取出里面的东西。谢谢你。你这把大威力灵具你自己藏好，轻易不要在其他修士面前显露。修仙界杀人夺宝犹如家常便饭，极易招惹杀身之祸。我知道了。言尽于此，我带你离开这片山脉，从此再无干系。不用了，我打算在山脉中修炼一段时间。好吧，你好自为之。一轉眼，一轉身，一在地等，一顆心分不清遠或近，一步步走進這往日夢魂，誰去誰負誰無聲高退，緣盡了情盡了，別再追。小美，出來吧。主人，蓝星联邦个人助手小美，随时为您服务。进入分析模式，如何加快修炼速度？主人，根据现有数据分析，您的身体具备5种能量接收通道，但火灵功只调用了其中1条火属性通道，这样会导致效率极低，这就是您修炼困难的根本原因。修仙界没有五行功法，你有办法解决吗？主人，我具备深度学习与逻辑推演能力，只要您能搜集到足够多不同属性的修炼功法，我就能进行数据拆解，将它们重新编程，为您创造出一部适合的五行功法。那前期呢？在搜集到足够的数据样本前，我无法凭空创造代码，所以前期主人您只能按照火灵功的路线慢慢熬了。明白了，休眠吧。足够多的五行功法，差点忘记了。尸体不见了，看来这地方野兽很多，要小心了。如今没有法力也打不开，看来只能慢慢熬了。看来不嗑药是不行了。
历时3个月，磕完了丹药，总算踏入了炼气第1层。不好！不对劲，按照火灵宫的记载，炼气期丹田内会形成雾状的灵气，我却直接结成了内丹。可我的修为的确只有炼气1层。小美，出来。主人有何吩咐？小美，我这是什么情况？主人，您这是觉醒了超能力哟，所以产生了异变。超能力？我以前怎么不知道？主人，蓝星联盟一直都有超能力者，只是对普通人保密。您如今觉醒了，自然有权限知道此事。那你告诉我，我觉醒的是什么能力？主人，每个人觉醒的超能力都不一样，这个要靠您自己发现哟。好吧，休眠吧。原来蓝星一直都有超能力者，看来蓝星也不简单啊。不过，我倒是好奇，我觉醒了什么能力？似乎可以控制啊。落，范围大概是50米，极限大概200公斤。我竟然觉醒了重力操控，这样一来，我也算有了自保之力了。现在让我看看储物袋中还有多少好东西吧。这恐怕是他身上所有的修炼资源了。青鹰宗，萧芊芊。5年了，自从丹田异变后，内丹每时每刻都在吸收灵气，大大加快了修炼速度。如今我已是炼气10层，是时候离开了。觉醒了重力天赋后，炼气期就可以御空飞行。天下之大，哪里不可去？哈哈哈哈哈哈！不过为了安全起见，还是要飞低点。必须彻底改掉随意使用枪械的习惯，后续能量无法补充，只能当做绝杀手段。来得正好，正好试试我如今的手段。重力压制，土鸡瓦狗，不堪一击。这竟然是一个海岛！留在岛上虽然安全，可我既然踏入这修仙世界，
所求的从来不是安稳，而是长生大道。此地绝非久留之地，是时候离开了。好大的船！快看，有人，天上有人！没有云雾，没有云气，虚空而立。难道是结丹期的前辈？出门在外，身份是自己给的，结丹修士身份应该能给自己带来很多便利。你们这里是谁主事？让他出来见我。晚辈李玄机。萧红，轻松。赵虎拜见前辈，不知前辈有何吩咐？炼气大圆满。我闭关太久，如今路经此地，需在船上休整一段时日，可有空余的客房？有，当然有，前辈，我立马让下人去收拾一间上房，还请稍等片刻。奥斯卡欠我一座奖杯。多坐吧。前辈，请用茶，此乃冰雾茶，产自北海深处的玄冰岛，对神识颇有益处。本座辟谷多年，你自饮用即可。接下来，我有几个问题需要你回答。前辈请讲。你们是天东商会的人？是的。给我讲讲附近的海域势力，包括你们天东商会。是，前辈，我们天东商会隶属于灵鹤岛，已经经营了600余年。此番我等4人受商会之托，押送一批货物从灵鹤岛前往栖霞岛。除了货物，船上还有不少搭顺风车的道友。这附近海域，如今是哪家势力在打理？这附近3万里海域，都属于青鹰宗的地盘。青鹰宗。好了，附近的海图给我一份。本座赶路太久，就先去休息。是。请前辈笑纳。就是这儿了，前辈可还满意？就这儿吧，我这里不用你伺候了，你下去吧。好的，前辈，小婢就在外面，前辈有事吩咐一声就行。这前辈看起来好年轻，还这么英俊，也不知道有道侣了没有。哎呀，我在想什么啊？总算可以安心睡一觉了。小美，录入海图，建立坐标系，对比我们目前的位置。主人，我们目前处于坠星海域外围，距离目的地栖霞岛约3000海里。按照目前的航速，大约需要7天。7天，7天后也就能真正了解这个世界了。休眠吧。好的，主人。怎么感觉小美更智能了？算了，还是先睡一觉吧。去。行了，有什么话可以说了。大哥，那可是结丹修士，你这阵法管用吗？你小子，这虽然只是一套阵旗，
但也是太虚掩击阵的简化版，威力虽不到阵法的1/10，但隔绝结丹修止窥探还是没问题的。先不说这个，大哥，难道是商会有人走漏了风声？不然怎会无端出现一个结丹修士？应该不是。这位前辈对此片海域一无所知，想来应是其他海域或是内陆之人。说起来，这位前辈还真是年轻啊，长得也俊，实在让小妹眼馋啊。三妹，你可别乱来，惹恼了结丹修士，生死可就不由你说了算了。大哥教训的是小妹梦乱了。小姐，打听清楚了。哦，说来听听。那位前辈是横跨海域路过的，与灵鹤岛王家没有任何关系。李叔，你还是得躲在暗处盯着，万万不可暴露身份。这天东商后看似平静，实则鱼龙混杂。我总觉得有什么不好的事情即将发生。小姐放心，只要那结丹修士不插手，等到了栖霞岛，咱们就安全了。但愿能一切顺利吧。凡人全都待在房间，不要乱跑。修士全部到甲板上集合。本船受到不明修士攻击，需要大家一起共度难关。只要此次安然度过，事后我天东商会必有重谢。能让4位炼气后期修士这么紧张，看来是真的遇到危险了。别人以为我是结丹大佬，可几斤几两我还是知道的，找机会开溜。谁？前辈，我是玉儿，李玄机前辈被缠住了，让晚辈来请前辈出手相助。玉儿，不好，有筑基修士，前辈还请出手相助。筑基修士，我救个毛！妹子，我就是个炼气修士，快跑吧！啊，这……遮住了面貌，这竟然也是一件法器。筑基大佬，李道友，凭借一张隐身符就想离开，你也太不把我的明清陵墓放在眼里了。星光盾，李廷州，只要把东西交出来，我放你离开此地。王林川，就凭你一人，我要走，你以为拦得住吗？什么？王林川？莫非是灵鹤岛王家？不会吧？王家怎会做这海盗勾当？谁知道呢？此次事情与尔等无关，只要退到一边，我王家办完事儿自会离开，不会为难尔等。骗鬼呢！一开始蒙面，显然是不想让人知道，如今被揭穿了身份，怕不是要杀人灭口了。哼！诸位不要受他言语蛊惑，他王家身份已经暴露，必定会杀人灭口。再说，有结丹前辈在此，还轮不到他王家逞凶。还请前辈出手，救我等于水火之中。老狐狸，都看我干嘛？真以为我是结丹大佬啊？现在退走，我可以当作没看到。这小子看起来只有炼气10层，难道是隐藏了修为？也不知道能不能唬住他们。大哥，咋办？拿个主意。前辈，晚辈此次也是奉命行事，能否看在归灵岛的面子上，不再过问此事？本座不想大开杀戒，你们走吧。哈哈哈哈！有趣有趣，小辈原词之体，这修仙界倒是近万年没有出现过了。要不是本座在一本典籍中看到过此等体质的记载，还真就被你唬住了。师叔，没想到您也来了。哼，我再不来，你们就被这炼气期的小子唬住了。你们王家还真是没用啊！哼，让师叔见笑了。弟子这就将这小子擒下，将功赎罪。不用了，西门家那独苗在船尾，东西要紧，你们去吧。是，师叔。不过我王家已经暴露，您看这船上的人
除了这小子，还有西门家那独苗，其余一个不留。是师叔。赤星子还不现身吗？莫非以为本座不知道你来了？难道又有大佬出现了？古道友，100余年未见，看来你修为大进，实在是可喜可贺。是赤剑仙他老人家。看来这人也是一个结丹修士了。元慈之体，不错不错。赤金子，听闻你已将赤阳剑诀修炼到了第10层，元婴之下无敌手。古某早想会会你了。好说好说，古道友既然有兴趣，贫道虽然不善争斗，但也只能陪道友耍耍了。哈哈哈，来得正好！哈哈哈。杀，一个不留！小子，我劝你束手就擒，还能少吃一些苦头。速战速决，方能有一线生机。废话真多。这怎么可能？火球术消失了。前辈，多谢您救了小婢一命。可别来救命之恩以身相许那一套。我年纪应该和你差不多，以后叫我赵大哥就好了。别说话，有人来了。西门梅，我劝你别白费力气了，乖乖跟我回去，还能少吃一点苦头。王林泽，今日就算我就此身死，也绝不会让你们得逞。哼，这可不由你说了算。起！哼，你在自找苦头。极品法器混元钟，可惜呀，落在你这么个练气期的小丫头手里，又能发挥出几分威力？清风起，起！哈哈哈！倒是比那张老脸顺眼多了。你无耻！谁？
长头鹿尾算什么好汉？滚出来！没想到我满功率的几枪，竟然连筑基修士的护体灵光都打不破。赵大哥，咋办？筑基修士的神识肯定发现我们了。别慌，我先把这龟壳打破再说。原磁之力，伤我三弟不跑，还敢偷袭我，你在找死！该死的，这原磁之力怎么这么恐怖？移动都成问题了，就看谁能坚持得更久了。什么东西？阴雷珠！不！阴雷珠的威力竟然恐怖如斯，若是方才换做我，恐怕也在劫难逃。看来日后行事要更加小心才是。赵大哥，他不见了！西门道友既未走远，又何必藏头露尾？赵道友神通道法果然惊人，我这遁地符自认还算精妙，竟还是被道友察觉了。方才阴雷珠爆发威力太强，我才暂避土中，并非有意窥探道友，还望道友海涵。谨慎些是应该的，不过在下并没有恶意，道友手中的阴雷珠可以收起来了。今日多亏赵道友出手相救，大恩大德，我西门家没齿难忘。不过此地并不安全，不如我们先离开再说。也是，不过我们要去哪里？实不相瞒，我西门家祖上曾有一位先祖拜入青阴宗，一路修行至结丹期，在整个栖霞海域也算有几分威名。只是自从先祖作化，族中后辈人才凋零，才家道中落，被旁的势力欺压。道友今日救下我，便是我西门家的贵客。若道友左右无事，不妨到栖霞岛做客。我家族虽不如往昔，也定当倾尽所有，好生招待，不敢怠慢了恩人。那就叨扰道友了。事不宜迟，我们这就走吧。此地不宜久留，王家修士若是发现王林泽久久不归，必然会派人来附近搜捕。你可还能催动法器赶路？没问题，我已经恢复了几分，足以催动法器赶路了。这是火云毯，速度与寻常筑基修士差不多，最适合长途赶路。这里到栖霞岛不过3000余里，我们3日就能抵达。赵道友、玉儿妹妹，上来吧。今后也得寻一件飞行法器用来赶路，虽然速度慢了点儿，但还是这个舒服。我也要努力修炼，才能不拖赵大哥的后腿。现在应该暂时安全了。赵道友，此番能诛杀王林泽，全仗你出手压制他，我才有机会得手。否则以筑基修士的反应，我也断无偷袭成功的可能。这是他的储物袋，里面的东西自会归道友所有。我们分了吧，单凭我一人能够自保就不错了。玉儿也有份，毕竟她跟着受了不少惊吓。那就多谢赵大哥了。这10张都是下品符箓，其中风刃符、水剑符都是斗法常用的消耗品，无需耗费多少法力就能激发。这3张是中品风刃符，威力足有下品的3倍。这些倒还罢了，最难得的是这张上品火压符，一旦激发，能放出堪比筑基初期全力一击的火压术，光是售价就能达到500下品灵石。王林泽倒是家底丰厚，虽然只能发挥出30%威力，但也不失为一件大杀器。一攻一控，我取这2件便够了，剩下的你2人看着分便是。既如此，小妹就不客气了。我正缺一张保命符箓呢。玉儿妹妹，你修为尚浅，这些符箓只需注入少许灵力便可激发，你贴身收好。还有这青木盾是上品防御法器，也能保你性命无一，你收好了。真的给我吗？让你拿着便拿着。到了栖霞岛人生地不熟，你身上没件傍身的法器，万一遇上危险，我未必能顾得上你。
那就多谢赵大哥和西门姐姐了。赵大哥既然要去栖霞岛，有些规矩我还是提前和你说一声，免得日后不小心触犯了，平白惹来麻烦。多谢，还请道友明说。这栖霞岛是青鹰宗的附属岛屿之一，方圆3万里，岛上人口数千万，修仙者足有10万之众。常年有一位结丹长老坐镇，麾下还有数十位筑基，1000余炼气弟子驻守，便是附近海域的海妖也不敢轻易来犯。这么多人？是的，岛上凡人和修仙者混居，我等修仙者不得打扰凡人生活，因此凡人多聚居在城西，占了岛上大半地基，靠渔猎耕种为生。那我等修仙者呢？我们修仙者大多住在城东，修仙家族散修的洞府宅院都在那一片。至于青阴宗的驻守弟子，则在岛上的栖霞山上修炼，寻常无事不会下山。原来如此。城东有一处全岛最大的坊市，明面上是我西门家、王家、李家3个修仙家族共同打理，实际上每年的收益有70%必须上交给青阴宗，剩下的才由我们3家分匀。青阴宗定下的规矩最是严苛，头一条便是不许在凡人聚居区私斗，城东坊市也不许动手，一旦违反就要废除修为，逐出岛屿。就算是筑基期修士违反规定，也没有半分情面可讲。赵大哥，这就是栖霞岛了。实在是无法想象，这也太大了。我们先进去吧。短期停留还是长期居住？短期1月需缴纳3枚下品灵石，长期居住需缴纳300下品灵石办理身份玉牌。玉牌认主后，可永久在岛上居住，进出城门无需再缴费。我有长期居住资格，劳烦2位给我这2位朋友办理长期居住资格。这栖霞岛果然是规矩森严，凡人修士混居，却丝毫不见乱象。是啊，青阴宗的铁律最是公道，不管是凡人还是修士，只要犯了规矩，都一视同仁。所以近几年来，栖霞岛才越来越兴旺。我们西门家的驻地就在栖霞山的西南山脚，那里灵气比城内浓郁3成，最适合修炼。小姐，您可算回来了，老爷和长老们都急坏了。厉长老前日安全回来后，立刻就带了族里的人手出海找您去了。我没事，你立刻传讯给李长老，让他不必再找了。是。赵大哥，玉儿妹妹，我们进去吧。好大的宅院啊！后院是专门接待贵客用的，环境清幽，灵气也足。玉儿妹妹和赵大哥先住下，有什么需要尽管和下人说就是，千万别客气。赵大哥，玉儿妹妹，这座宅院可还满意？如果不行，我们再换其他的。这里就很好了，不用换了。那就好，赵大哥你们先休息，晚宴时我再过来。西门道友有事进来说吧。可是有何为难之事，不妨明说。赵大哥，我今日过来是有一事想和你商议。族中长老知道你是元慈之体，十分看重，想与道友结个通家之好。哦，何为通家之好？还请道友仔细说说。族里的意思是想请赵大哥入赘，至于道侣的人选，是我。西门道友的心意，还有西门家族的看重，赵某心领了。只是我如今尚未突破筑基，暂时无心考虑道侣之事。是我们考虑不周了。赵大哥天纵之资，自然志不在此。不过不管怎么说，你都是我西门家的恩人，这一点永远不会变。赵某虽不能应下联姻之事，却也不是忘恩负义之辈。日后赵某若是修炼有成，西门家若有难处，我自会出手照拂。多谢赵大哥，我这就回去把这事儿告诉爷爷。
对了，族里昨日就商议过，若是道友不肯入赘，便邀请道友成为客卿长老，一定待遇和筑基期的长老完全相同。你看，客卿长老可以。那太好了，我这就让人把长老令牌给你送来。哦，对了，玉儿妹妹我看着十分投缘，她性子单纯，我已经和她结为异性姐妹了，往后在府里也没人敢欺负她，赵大哥可以放心了。再有1个月就是青阴宗10年一次的入门测试，凡是年龄不超过30岁有灵根的修士都能参加，只要通过了测试就能拜入宗门。我家祖上曾是青阴宗结丹长老，按照宗门规矩，每10年有10个免试入门的名额，我占了1个，剩下的9个要分给族里的核心子弟。你和玉儿得自己去报名参加测试，通过应该不成问题。我知道了，到时候你派人来通知一声就行。赵长老，青阴宗的赤剑仙老人家来了，指明要见赵长老。我才刚到栖霞岛1天，看来青阴宗的确神通党大。也罢，该来的总会来。知道了，我这就出去。晚辈赵简见过赤剑仙前辈。不错不错，果然是万中无一的元雌之体。老道活了300多年，还是头一次见到传说中的体质。前辈谬赞，晚辈也是今日才知晓，自身竟身负什么元雌之体。好了，不必拘礼，坐下说。你想必还不知道元雌之体的珍贵之处。天地万物以5行之属为根基，相生相克，自有定数。元雌之体却是跳出5行生各之外，一旦修炼有成，可克尽天下5行之力。只要是5行术法，在元雌之力面前都要被压制3成威力。同阶修士中，你天生便占了天大的便宜。我此前只知道重力场能压制对手，却没想到还有这般玄妙的神通，我还真是空有宝山而不自知啊。不过可惜得很，元雌之体已有近万年未曾在修仙界现世，相关的修炼法门早就残缺不全了。你若无对应的功法相辅，顶多只能当引力术来用罢了，实在是可惜。前辈既然跟我说了这么多，想来应该是有元雌之力的修炼法门了，还请前辈指点明路。你倒是聪明，一点就透。我青阴宗内恰好有一门元雌之力的修炼功法，叫做大5行灭绝神光，只不过只有前3层。第1层对应炼气期，第2层对应筑基初期，第3层则对应筑基中期。只有前3层，那我以后结丹了怎么办？你小子，你以为结丹这么容易？小子，车到山前必有路，倘若你真有结丹那一天，再去寻找适合的功法就行了。不过就算只有前3层，也足够你受用了。这门功法修炼到第1层巅峰，便能凝聚元雌护罩，同阶修士的5行术法基本对你无效。第2层便可凭自身法力凝结元雌剑气，威能足可以和一般的上品法器相抗衡，而且会随着你修为的提升越来越强。至于第3层附带的秘术，虽然遗失了，但光是前2层附带的，也足以让你同阶之内无敌手了。同阶之内无敌手？先别急着高兴，这功法威力巨大，修炼起来自然难度不小。还望前辈明言，小子必当洗耳恭听。好说好说，修炼这门功法必须借助拥有元雌之力的天才地宝辅助才行，否则进度迟缓不说，还容易伤及自身经脉。天才地宝？咦，不对，你怎么是5行俱全的伪灵根？按道理说，5行俱全，你修炼到炼气后期至少需要50年。莫非元雌之体还有加速修炼的奇效不成？你可曾服食过什么天才地宝，或是有过什么奇遇？回前辈，晚辈自小在凡俗长大，并无奇遇，也不曾服食过什么灵物。想来也是元雌之体的神意了。此种体质已有近万年不曾现世，古籍上的记载多有缺失，或许本就有提升灵气吸纳速度的功效。
否则你区区5行伪灵根，不可能在这般年纪就修到炼气10层。我也不知道。罢了，老道就赌这一回。1月后便是宗门10年1度的入门考核，我给你破个例，无需测试，直接入宗做外门弟子，你可愿意？多谢前辈，晚辈愿意。如此甚好，那部大五行灭绝神光也可以传授给你，不过其余则与外门弟子一样。至于修炼所需的辅助物品，需你自己收集，希望你不要让我失望。我记得执事殿内倒是有一块元磁之石，足够你修完第1层，只是兑换所需的贡献点，你要自己想办法。多谢前辈成全。前辈，晚辈还有一事相求。玉儿姑娘乃是3属性灵根，炼气3层修为，也想拜入青阴宗，不知前辈能否破格允她面试入宗？你小子倒是个心善的，那丫头3属性灵根资质还算尚可，比你这5行伪灵根强得多，便也一并算在破例名额里吧。多谢前辈恩典。罢了，别跟老道来这些虚礼。事不宜迟，你去把那小丫头叫上，今日便随我回栖霞山吧。西门家这地方虽然不错，但灵气终究是差了一些。我这就去。弟子苏青见过山主。这小丫头是新进的外门弟子，你安排一下。是，弟子遵命。师妹，跟我来吧。赵大哥，安顿好了一定要来找我。这里是老道当年刚筑基时的洞府，后来修为上去了，便空置了下来，比其他外门弟子的洞府灵气浓郁3成。你就在此处好好修炼吧。这是大五行灭绝神光功法，给你吧。对了，老道给你免了10年的杂役，你安心修炼，争取早日突破筑基。不过丑话说在前面，若是10年内不能筑基，你欠的杂役就得后续慢慢补回来。当然，若是能成功筑基，自然就能升为内门弟子。多谢前辈恩典，弟子定当勤勉修炼，不辜负前辈的栽培。栽培谈不上，老道也想看看你这元磁之体到底有何神异之处。但你也别高兴得太早，若没有外物辅助，你别想修炼成功。藏宝阁里那块元磁之石需要3000点宗门贡献才能兑换，你自己想办法吧。明日会有人给你送来其他东西，先这样吧。果然是完全为元磁之体量身打造的功法，吸纳元磁之力融入自身法力，只要修炼到第1层巅峰，便能在体表形成一层元磁护罩，5行术法落到护罩上，威力会被削弱3成。这功法果然逆天。3000宗门贡献点，应该不是这么容易获得的吧？赵师弟可在？在下李慕白，奉老祖之命来给你送些东西。李师兄客气了，快请进。这地方我熟，小时候我还常来这潭里捞鱼吃，没少挨家族的酒葫芦敲脑袋。原来是名家之后，难怪李师兄气质不凡。还请进屋一叙。这大热天的就不进屋了。唉，说起来，这地方我好久没来了，想不到老祖把这山谷给了你。这是山腹暗泉涌出来的活水，最是凉爽，下来泡泡，比在室内舒服多了。
这是后山的野果，算不得什么灵物，胜在滋味清甜。你尝尝。我还第一次吃到这么好吃的水果。喏，家祖吩咐我给你准备的东西都在里面了。有劳李师兄跑一趟了，还劳烦前辈费心惦记。嗨，这算什么事？以后要是有什么不懂的，只管找我。话说元磁之体，我还是第一次听说。传说这体质万中无一，克尽五行术法。赵师弟能否告知这体质到底有何神异之处？